一文一武双管齐下，中国海警立新规生效，解放军3艘055大驱直插南海，做好一级战斗部署。关键时刻，美军航母没干兔子当鹰，掉头跑路，紧急离开南海。大家好，来看中美南海掰手腕。据上官新闻报道，央视新闻的消息，6月13日，解放军南部战区海军某驱逐舰支队组织了3艘055型导弹驱逐舰和1艘052C 型导弹驱逐舰，组成训练编队，开赴南海猫海域，围绕舰艇编队对海突击、对潜作战、单舰防空等训练内容，展开跨昼夜长航时实战化训练。当前正值中国海警新规生效之际，解放军这一大动作显然非同寻常。根据此前的通报，6月15日，海警机构行政执法程序规定正式启动。此后，任何非法闯入中国领海的外部人员，中方都有权对其采取拘留措施，最长时限可关他60天。有人猜测，可能是为了给执法活动预热。近期中方在南海不断加大力量投入，增强对南海的管控以及执法巡查力度。一方面，中国海警在黄岩岛实现了常态化巡航，在仙宾礁方向，解放军2万吨级的071型船坞登陆舰展开演练。如今，我们又派出3艘055万吨大驱前来助阵，这一方面说明我海军实力雄厚，另外也说明我国对维护南海主权与安全的重视程度非常之高。任何人、任何势力休想在南海兴风作浪。就在中国收紧南海态势之际，一直在南海溜达的美军发觉大事不妙，立刻脚底抹油跑路了。据南海战略态势感知发布消息称，6月13日，卫星遥感影像显示，美海军罗斯福号航母打击群正经巴士海峡驶离南海，即将结束此次南海部署。自4月18日进入南海到现在离开，这个罗斯福号航母编队在南海一共是待了58天。也是美军航母打击群近年来在南海活动时间最久的一次。美军早不走晚不走，偏偏在解放军利刃出鞘之际溜之大吉，这让美军航母的撤离更加值得玩味了。尽管罗斯福号航母编队离开了，美军的里根号航母现在还在南海。除了航母之外，美军多艘驱逐舰以及2栖登陆舰也还都在南海活动。此外呢，法国的护卫舰布列塔尼号、加拿大的蒙特利尔号护卫舰也在南海凑热闹，不过这些都是小角色，真正挑拨南海局势的一直都是美国。美国如此这般高频高压搅局南海，中国该怎么应对？必须出手，必须重拳。解放军这次一口气派出3艘055舰，真的是非常罕见，既体现出了南海局势波涛汹涌，又展现出我们解放军保卫国家主权的坚定决心。另外呢，我们这次没有派出航母前出，从侧面也反映出055万吨大驱的能力是出众的。有人可能要问，我们的055能对付航母吗？去掉问号，必须能。055型导弹驱逐舰是中国海军最新型的万吨级导弹驱逐舰，集国内最先进的雷达和电子系统于一身。此外呢，还配备了最先进的防空、反导、反舰和反潜系统，是当之无愧的6边形战士。由于055的实力优秀，它被誉为航母带刀护卫。解放军手中有这样的杀手锏，那么任何国家胆敢侵犯中国领土领海主权，他得先测一下自己的骨头有多硬，另外要算算有多少艘打捞船来打捞他们葬身南海的军舰。感谢收看本期节目，我们下期再聊。